现在大巴到了这个玉屏索道这里，我们是从玉屏这里开始我们的登黄山之旅。今天我们刚才下错了，这是乘索道的地方，登山入口还在前面一站。我们现在在这里还要等大巴再坐一站，又坐了一站，这才是真正的入山口，登山入山口。又浪费了20分钟。我们现在从慈光阁入山口，一直到上午12点钟之前吧，要到迎客松。刚才碰到几个都坚持不下去，下去坐索道去了，就我们两个还在坚持。这边云雾缭绕啊。两边的山顶上，这都出来了。这还没到主要景点呢，不虚此行了，这望。只不过上来景色是不错的，你看，看前方。哇，这到黄山来就是吸氧的，要吸入天地之精华，吐出身体浊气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天门坎，现在雨比刚才稍微要小一点点的，毛毛雨。马上迎客松，迎客松过去才是莲花峰。怎么样？你现在还累不累啊？还好，还好啊。刚才休息了半分钟。前面是观止两个字，看到没有？叹为观止。几壮观的，刚才从下面往上面看，好壮观。快加油！加油！胜利在向你招手。必须的。雨中登黄山也有意思啊。雨中漫步。什么还漫步？对面就是天都峰，天都峰今年是关闭的，跟那个莲花峰5年一轮，17年关闭的，到现在明年22年估计就要开放了。看到没？那里还拦着在，看到没？这只能1人通过。这是碰到旺季，那都是塞在这里，上也上不了，下也下不了的。那没办法，所以说要淡季出行。你看，我们选择淡季出行，对吧？明智的选择。川洞，光明之洞。光明之洞，这边个洞封了，这边口子可以走。啊，见光了。我们从慈光阁历经3个半小时，终于到达了迎客松。迎客松是黄山的标记，来黄山必看迎客松。这个迎客松有1000年的历史了。人民大会堂有一幅铁画迎客松，中央领导人接见外宾的时候，都要在此画下合影留念。来黄山必须要看迎客松，必须在此留影。对呀，所以我们也要在此留影。你看这些人，今天人少的还是？估计到11，那人山人海，那过1些天那是堵死了。都没办法合影，都没办法跟树合影。这个就是去光明顶的方向。走吧，我们到光明顶去吧。这。风大雾大，哎，这是米饭冒气的，可以。这莲花峰是，还好高，哎呀。先吃饭吧。现在我们来到了这龟蛇手云梯、百步云梯。哪边是龟啊？这边这是乌龟的。这是乌龟。这是蛇。这边蛇。在莲花峰脚下。今天唯一的遗憾就因为下雨，没有我们从那边上那个莲花峰上了一节。如果是那边上，就可以这边下。因为下雨的原因嘛，为了安全考虑，就没有去。这是今天唯一的遗憾。这是雾太大了，上去也没用，上去看不清楚。因为又下雨啊，又冷啊。那风一吹，怕感冒了噻。上面只是那后面的整个行程，那就上面就是在那个最高点拍个照。如果感冒了，后面的行程那就不好说了。行了，那我们还是这光明顶。这个是百步云梯，这黄山最陡的地方。啊？这号称最陡的呀。刚才那个导游说了，这是最陡的地方，最不好走的地方。有
有这主意了。你看它这，那弯弯扭扭的，看到没有？这是有点陡的。得把那个旁边那个拽上，旁边那个绳索拽上。不要紧，我有登山杖。你登上也不行啊，把绳索拽上。哎，手套是不是要拿出来啊？不用，哎呀，这手套派不上用场。这是真正的一线天，看多么陡峭。刚才那个水会一线天，我操！那是个小一走走走，线天，快！不能用手杖了，这里。这里不能用手杖，太陡了，只能用手他们的爬。今天走一线天的没有2个人，走了2个一线天，我们都从鳌鱼洞那里走了。这是第2个一线天。哎，好窄这个地方。这只能走1个人。哎，这个到旺季估计这个地方要管制啊。到11那，这都不知道上还是下呀，这里。是的，要不只能下，只能上，或者是怎么样？要有那个管理人员在。那肯定要那个，要不然都堵在那里，都碰到那个互不相让。对呀。我们都堵在这里了。慢点，这回终于把你甩到后面了。可以，没人啊，没人就不会塞车。OK， 哎呀，耶！黄山5景，5大奇景是吧？今天就黄山5大特色：其中怪石、云海、冬雪温泉。我们今天看到了什么？肯定是温泉没有，好像都没看清楚。挺险的。哎，这其实看到了，在现在其实。其实看到没人上来，你看现在都人都不上来。都走那下面。天气不好，人都不上来了。一线天上面还是景观还是爽一些。我们今天迎着风雨，一路艰辛，终于到达了黄山第2高峰光明顶。看，光明顶，光明顶是前山和后山的分界点。我们现在光明顶下去到白鹅岭是吧？如果赶得上那个云谷索道，我们就下山住，因为全身都湿透了。今天要下去冲个热水澡，因为如果本来计划今天在山上住的，但是山上住那个好像住宿那个比较简单一点的，不能洗澡，洗澡的900多1000多，太贵了。2位。再来呢？走，上，专座没人啊，就咱俩人。怎么样？这是第1登，感觉怎么样？因为今天下雨，我们还是决定下山住宿。对。山上住宿太贵了，是吗？1000多块钱1天，因为打折以后好像920一晚上。是啊，因为主要我们鞋子都湿透了，要吹风机吹鞋子，下面什么都有，也方便洗澡什么的。对，还是下去就算了。是的。因为今天下雨，还有一个景点活着观海也看不了了，这时间还早，就还是决定。反正2天时间嘛，我们登黄山定的是2天嘛。明天再坐索道，还是坐云谷索道，再去北海、西海。不是猴子湾海完了以后，再去那个西海大峡谷。对呀，明天1天就是西海大峡谷。关键明天天怎么样？你看这是看着，你看外面是雾蒙蒙的，看都看不清楚。看明天天气嘛。